大家好，我是暗元神，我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元神最终章，温迪竟有双重身份，新轮回开启，未醒之梦浏览量登顶，这个二创不一般。元神 5.1 前瞻来了，白竹被取代，希诺宁成水龙新兽后灵命增益明显。元神第二期混持角色武器安排盘岩节律将回归，优化几率比较小。元神 5.1 前瞻1600原石油剑领新活动来了，八月流水最高上涨 20%。 元神 5.1 到 5.2 卡池反转，强力火 C 复刻，希诺宁 B5 加强，含金量再度提升。元神生日会已圆满结束，不知各位旅行者有没有印象比较深刻的作品。根据提瓦特同人协会的总播放来看，由 UP 主哈米伦的弄底者发布的《未醒之梦》《Lone Awakened Dream》碾压的浏览量登顶。不得不说，不论是动画、音乐、配音、运镜，都可以算是二创中顶尖存在。通过剧情设计就可以看出，制作者们对原神的理解有多深，大家也真的是在用爱来创作。主线剧情没得说，最主要的是，真没想到，原来竟是这样的结局。剧情部分就不多说了。真没想到温迪的第二个身份还是挺惊喜的，原来提瓦特一直都在轮回之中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未醒之梦为二创作品，虽然旅行者都知道剧情部分是在原有的剧情上进行扩展，但还是有人因为切片太像官方的关系信以为真。此二创视频一出，带动了玩家寻找原神结局的热情，其中有关温迪的分身也遭到了质疑。毕竟温迪与真的在音中提到我们又见面了这句话，好像就在告诉我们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见面了一样。根据玩家推测，提瓦特至少轮回两次了，或许原本的设定真的像二创作品这样，温迪隐藏了实力。不过编剧是都还记得之前的铺垫，这个说不太好。至于提瓦特最后的结局，自然还需要等官方来告知玩家，毕竟原神已经经历了四个大版本，埋下的伏笔真的太多了。根据时间的安排，原神 5.1 版本前瞻将会在9月27日登场，届时还会有300对换马放出。更惊喜的是，在次日就是原神的周年庆了，官方将会在9月28日到10月1日每日发布400原石，总共1600原石，游戏道具等奖励千万别错过。根据之前的推测， 5.1 版本卡池安排为希诺宁、千之、胡桃和纳西达，具体设计如何，是否有更改，官方马上就会揭晓。除了神位纳西达外，个人还是推荐大家多关注下新角色希诺宁，根据测试服 V499 的测评来看，还是很值得抽取的。根据99的总体评价来看，原本想要直接跳过马维卡的，但现在还是推荐各位抽个0+0，哪怕没有专武的加持，希诺宁带来的增益也会非常明显。如果玩家有更高的追求，特别是希诺宁代替白竹在水龙王队伍时2+1的效果会更好。尽管没有万叶的巨怪和扩散，但舅舅表示希诺宁这位角色还是非常值得抽取的。这么来看的话，希诺宁可以充当第二个万叶，让更多的一支队伍中拥有新的强辅，或者代替白竹提升龙王队的整体实力，总体来说还是很不错的。根据目前的情况来看，有关希诺宁的推荐都是0+0起步，舅舅表示强度不错，推荐抽取。看来 5.1 版本卡池的加入要打乱很多玩家的抽卡节奏了。对于希诺宁的抽取推荐，各位也不用太着急，等到9月27日的前瞻结束后，官方就会发布创作者体验服的消息，到时候就可以看到 5.1 版本新增内容以及希诺宁的相关测评。根据第一期极路祈愿上线时间以及卡池安排情况来看，第二期混池即将在 5.3 版本的海灯节登场，时间上正好隔了一年。虽然官方还未告知确切上线角色，但根据已知的规则，基本上还是可以推测出来的。那么角色和武器卡池如何安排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下。首先我们来看下离月线五角色，分别有钟离、甘雨、申鹤、闲云、客勤、叶兰、白竹、七七、胡桃、萧。其中钟离入混池的可能性较小，毕竟温迪之前也没入池，但考虑到官方是自由的，
所以还不能百分百确定。看到很多玩家推测达达利亚会进卡池，通过剧情来看，公子属于至东国，与璃月无关，所以不会加入混池。申鹤和闲云的复刻次数不足，没有资格备选角色，只剩下胡桃和叶兰。不过还要看 5.1 版本卡池安排。这样来看的话，百分百无争议的角色就有甘雨、克勤、白竹、七七、萧。角色这边只剩下一个替补。然后再说一下武器，既然已经有对应角色，那么武器安排也就比较好推测了，分别为阿莫斯之弓、甘雨、汉普渊、萧、碧落之龙、白竹、盘岩接绿、飞客情专武，但却是他的陪跑，而且已有691天未复刻。七七没有专武，这样来看的话，还有两个武器复刻位，其中有一个是替补专武，另外一个则需要在蜈蚣之剑、尘世之锁、灼风之刃间做出选择，未复刻时间比较长。对于第二期混池的安排，基本也是为了 XP 党或者是想要补高命座的旅行者所准备的，主要还是推荐以娜塔角色为主，其他角色按照自己的情况来选择即可。有关新混池优化的消息，目前只在讨论阶段，官方那边暂无消息。按照以往的设定来看，推测更改的可能性还是比较小的，还请各位旅行者不要太过期待。 5.0 下半卡池已开启，各位旅行者的战绩如何？都抽到金尼奇了吗？ 5.1 前瞻马上就要开启，除此之外还有哪些较为重要的资讯在这里分享给大家。根据时间的安排，荆棘与勋官活动已上线，玩家完成所有挑战可以获得420原石的奖励，如果玩家实在没空的话，只需要在9月30日活动结束前 5.1 前瞻直播，将会在9月27日开启，届时还有300对换码放出，阿基当日也会发布相关推文，可提前关注。9月28日到10月1日原神周年庆答谢活动来了，每日发放400原石，总计1600原石，另外还有全新娜塔跟随宠、玩具箱等奖励。这样来看的话，活动主要集中在9月末10月初。至于 5.2 新角色的安排，我们也可以根据官方即将发布的例会来确定。新版本复刻位到底有没有温迪和阿蕾奇诺，这个就要通过测试服的消息来确定了。另外根据账号提瓦特同人协会提供的消息，元宇宙直播将会在9月21日晚间开启。回顾了一下之前发布的奖励活动，只要玩家完成相关任务即可获得总共120原石的奖励。不得不说，原神生日会的质量真的是太高了，这下压力给到飞碟社了。距离原神制作动画的消息发布已经过了2年，到底何时上线还是个谜。最后再来看下原神八月流水统计， iOS 端国服上涨 7%， 外服合计上涨 17%， 安卓端外服合计上涨了 20%。 总体来说，这个月的表现还是很不错的，预计等到火神马维卡上线后，流水还会有所提升。相关数据问题大致了解下即可根据时间的安排， 5.1 前瞻直播将会在9月末放出，预计官方会在9月24日放出前瞻直播预告。按照推测， 5.1 版本复刻卡池安排为千之、胡桃、纳西达，目前暂未有更改消息，预计概率很大，具体安排等前瞻就可以确定了。对于之后 5.2 版本卡池的安排又有新变化，具体内容有哪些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下。注：资讯均为网络收集，如若侵权联系泽山。原本推测 5.2 版本会复刻申鹤和莱欧斯利，结果没想到流浪者来了。如果剧情部分真的会延续4月8日小杜林的故事回到雪山，这么说邀请流浪者的阿贝多也会登场。既然如此，卡池设计发生了一些变化，根据推测 5.2 新角色只有一位新限定五星，会在恰斯卡和欧洛伦之间做出选择，流浪者复刻概率极大。另外两个空位中会有留有一个神位，推测为温迪，中里有可能在 5.3 版本或者是 5.4 版本复刻。另外一个位置到了仆人阿蕾奇诺，强力火 C 首次复刻，娜塔版本依旧保值。这样来看的话，原本推测的阿贝多没了，被仆人给抢先了，具体安排还要看后续消息。
玩家提前囤好原石就可以了。最后再来说下希诺宁的更改情况，在测试服 V5 中增加了进入夜魂状态后的抗打断能力，原本以为会加入到命座中，结果没想到直接加到了灵命上，这下希诺宁的含金量再次提高。至于豹子女士，希诺宁是否值得抽取，还要等下 5.1 前瞻过后的创作者体验服实际测评，毕竟现在也只能靠脑补，具体体验还要看时机，是否能成为纳塔的阎王爷就看官方如何安排了。 5.1 前瞻直播将会在9月27日开启，近期官方就会发布相关预告。